当我们远洋渔业要发展的越来越好的时候，其实外籍渔工的照顾是责无旁贷。这个船员会馆，包括这设备相当的好在这里可以购物、餐饮、交流、住宿、盥洗、祈祷、运动。所以我也在这里看到这个5星级的会馆我相当的感动，因为那阵是2016年开始就拜托咱渔业署一定要来创，渔业署真正。二话不说，你看一个起来，这是表示讲，咱台湾人疼惜别人，疼惜到外国人去，这是一个足了不起的代志所以讲，恁的疼心恁对人的尊重我想这就是咱会当船员和咱船家大家合作会会当共同来发展台湾的远洋渔业未来会当愈来愈好，愈来愈好的同时呢，嘛有全世界看到讲。不是跟他俩鱼俩公熬俩呢？这个船员的人权的保障，既然也是全世界保障最好这个就是会当全世界看到台湾所以讲恁就是全世界会当感觉讲台湾是一个足了不起的国家，通重要的推手所以讲今仔日来这个前镇渔港船员会馆来这里看而且上面的旅馆区要开始，我也希望这个收费呢也能够平价让他们也都能够。来使用到这一些，所以在这里也拜托大家，我们大家一起努力，把这一个会馆经营得越来越好，提供各式各样的服务。那当然，更重要的也要在这里祝福大家，除了我们生意兴隆，远洋渔业发展越来越好以外，每一个人身心灵健康、平安喜乐，万事如意，家庭美满。谢谢大家，谢谢，谢谢。